来，那干嘛？姐快下班了，一会儿你钻到这个袋子里面吓唬吓唬她啊！我才不出卖我姐，凭什么？行了吧？快，我姐来了，快回来！哎，姐，你回来了。你这么一大波开进闭门口，你怎么想的？我得做饭，你帮我弄一下啊。干啥呀这里呢？不是，你打我干嘛，姐？他吓唬你的，又不是我。你咳嗽，你吓唬我？我哪儿咳嗽了我？你喘气儿啊！